从2月6号起，买口罩只能到指定药房，并且凭健保卡7天内限购两个。政策上路第一天刚好是星期四，以身份证字号木一码为双数的市民朋友可购买。之后的星期一、三、五则轮到身份证号码木一码奇数的民众，星期天开放购买不限制。行政院寄出了方案，为确保每个人都能够买到口罩，不用再疲于奔命到处抢口罩。2月6号政策上路，大约半个小时一天的配额全部售完，大家也蛮守规矩的，对，然后可能二十分钟左右就整个号码牌都发光了。那3点半到5点半的时候再请他们过来领取，带健保卡。买口罩实名制，透过健保卡管控，每个人至少都能够买到口罩。这套解决口罩之乱的方法，从健保系统源头进行注记，系统感应记录购买口罩的资料，确保不会有抢货囤积的情况出现。因为它就是，只要你有领过的话，它就是健保卡就会锁卡，所以就是也领不到，你到任何的地方药局都是领不到的。会比较避免就是多浪费掉啦，对，重复的领，然后会让比较有需要的人不会一直就是拿不到口罩。口罩之乱，人人都参与其中。行政院开出解决方案，各地派出所员警巡逻辖区，及时回报状况。中央地方总动员，配套方案该如何尽善尽美，持续努力中。记者林丽如、吴志恒，新北报道。